2013 Costing 新增了针对机械加工中的车型件零件。这里我们开启此零件，使用 Costing 套用范本。从原料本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类型新增了圆柱状的零件。选择之后，精确的成本显示在右侧。左侧的部分针对每一个加工法所需要花费的成本，都可以在左侧窗格中看到，并且现在你们也可以直接拖曳这每一个加工法，调动它的顺序，进而来判断哪一种加工的方式是最节省成本的。